哎，你有打算，你有想去的地方吗？想去哪个国家？哦，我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确定的地，对。这样，没关系，慢慢来。哇，你在学的话，以为在那里，你的店是也都是自己把文物都给你作为一双眼睛的，然后大家到处去打，没有老板杀了这个的哦，你看大家分居互补，他就问不对话，那就给妈妈去他玩不？这怎么能签合同呢？那法律上是违法的事情，你想违法吗？这我们私下口头约定就可以了，你知道吧？你怕执行不了的话，我说的不好听一点，咱们退一万步讲，那你赔钱吗？我也可以不用要这个孩子啊。就是我不是怀孕了吗？最近，所以就想问你一下，有没有那种就我现在这样子可以做的事情？我觉得你挺不错的。没有啦，谢谢。你也挺漂亮的。你会什么？我吗？我学的是空乘。空乘？对。都是美女做的工作。我查了一下，这边是能快速的提高那个英语口语是吗？然后靠着五十迈哦。这个是五块钱一个。五块钱一个。啊，对。我听不懂。